那如何去画出散布图？好，因为那条趋势线非常重要。我们来去看公司的黄金法则，因为很多人都不会画，所以我觉得有必要去教一下。首先在设计，对不起，插入枢纽分析表，一样，我们先去画那个子类别的两个数值，一个是销售额，然后一个是利润。那你去看一下，这里面假设你点到这个散布图，这一种，你看是不是都画不出来？好，例如说我们点散布图，确定。不让我按下去，这个也不让我按下去，好，对不对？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又应该怎么做这件事？好了，我们应该是这样子把这个区域内容复制出来，然后选择性贴上值，确定。然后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再试着来去看一看，插入这个枢纽分析图里面这个，好像看到都不对嘛，对不对？有看到吗？好，都是不对的。好，所以我们应该这样的话，首先先把这个我们不叫。加总的销售额，我们就直接叫销售额跟利润。首先，我们先画，这一个区域，然后插入这个点，然后编辑。编辑，然后把这个利润放到这个地方，确定。哇，它这样子呈现出来的数据并不是我要的数据。这个版本还是没有把散布图得到一个改善，你可能要用更新的这个版本来去画，因为在这个地方主要它没有把那个散布图啊呈现出来，这是比较可惜的。我现在先画销售额。针对这些名称，其实我们可以去画它的趋势线。也就是说，针对这些项目，它的一个趋势线走向是这个样子。好，你可以发现，就是说这一项它的一个趋势线，点它。这个所得到的数值是10093610936，就是它用句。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再去画这一个跟这一个，插入。好，选这一个跟这一个利润插入散布图，你会发现基本上，趋势线加，然后趋势线，
就是这家公司感觉起来就是他用销售跟利润这些这些产品所画出来的一个趋势，它是这样逐渐上升的。好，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只是告诉我们，就是说，假设在那个销售越多，利润应该是越高。但比较可惜的是，我现在没办法把这两张图并在一起，透过散布图的方式来去呈现。也就是说，这样子的一个资料，假设我用建议图表，我要呈现的是这一张，确定，我就把这个第一张、第二张，好，这是第三张，这才是我要的。然后接下来这一张表，我要进一步的，请你们去看这一张图，这一张图，我的 X 轴，我的 X 轴是销售，我的 Y 轴是利润，所以有看到负20000在这里。好，所以我的 X 轴是销售，我的利润在这里。记住，我所使用是建议图表，就是说，你选到这些资料之后，然后麻烦请点插入的建议图表里面的这个。好。